大家好，我是新月。天冷了呢，就比较馋。今天买了半扇的排骨，5斤呢，花了55块钱。现在猪肉真的是非常的便宜了。今天用排骨来分享一个新吃法，比较传统的做法，简单的做了一个创新。出锅以后吃着暖暖的，特别的舒服。首先用尽全力把排骨切成小块，切好以后收在大盆子里面。排骨上面呢会残留着很多的血水，还有脏东西。我们在里面倒入2大碗滚烫的生水，让每一块排骨都浸泡在水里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入无线净化器，让它自己洗一下这个排骨，这样吃着会更加放心。准备1块钱的鲜香菇，倒入1碗滚烫的生水，用小手给它抓洗一下，洗到香菇上面的脏东西还有虫卵。清洗干净以后，转移到案板上，用刀来切一下，先切掉根部，然后切成大块，个头像这么大就可以了，放在盘子里面。现在排骨呢也自己洗干净了，一小会儿的功夫就洗出了这么多的脏东西。这个小东西比我们手洗的还要干净，彻底的解放双手了。平时我们吃的水果、蔬菜和五谷杂粮都可以用它来净化、消毒、杀菌。这个时候我们简单的抓洗一下就可以啦，放在了碗里面，用流动的生水简单的给它冲洗一下就已经很干净了。趁它不注意的时候倒在锅子里面，倒入1碗滚烫的生水，水位刚好没过排骨就可以。加入姜片、葱段和黄酒去腥，盖上盖子煮开，把排骨焯一下。准备1把干辣椒放在祖传的盘子里面，加入晒干的树叶和树皮，最后加入八角、干红花椒和青花椒，然后转移到大盆子里面，倒入1碗滚烫的生水，把所有的香料都浸泡在水里面。排骨烧开以后打开盖子，用漏勺把排骨捞出来，